大家好，我是易烊千玺。请你给我画只绵羊吧。这是我第一次为动画电影配音。我让你看看谁才是真正的英雄。18岁之前，我做了一个特别酷的决定，以后想做演员，希望通过角色体验各种不同的人生。小聪明的闭嘴。第35届大众电影百花奖最佳新人，恭喜易烊千玺。我这个人什么都不是，可是我喜欢一个人，我想我最好的结局。会尽量创造出更多好的角色。我叫易烊，就以后能好好演戏就行。我能看到未来。热爱电影是最直接、最单纯、最根本的一个原动力。你叫小杨，请你自找我。你最喜欢别人怎么称呼？当然是演员。1677，50000里，都是很顶尖的电影人。不是在一起，然后我经常是偷偷在旁边观察。哇，我当时付出是有回报的。